大家好，这次选送的问题和上一次的有一点连贯，我读一下。这几年全国各地突然都发现了自己超越别的地区的文化优势，遭到很多证据，得出的结论都让人大吃一惊，好像再小的地方也是中国文化的生死穴位或主要脉脉。请问这到底是文化意识的觉醒，还是文化神经的错乱？问题很挖苦，但是这些年我确实听到过很多这方面的大话，听的人觉得笑话，说的人非常认真，代表了一种文化思维。譬如据我听到啊，有这么一些话：五四运动其实只发生在安徽省内，因为陈独秀和胡适都是安徽人。又譬如没有武汉就没有辛亥革命，因此也没有中国现代。还有我们不能说整个中国历史离不开陕西，但是离开陕西之后它就不精彩了。比来比去，全国各省当中欺负最大的还是湖南的朋友。他们的一位领导人在电视里非常平静地说，天下一切无非是湘江余波。这种地域自恋好像是喝醉了酒，有点可爱，但神志已经不清。他的主要的毛病是在精神文化上因自大而自闭，这严重的阻碍了正常的文化判断，也扼杀了本地的文化创新。大家想想看，中国的历史那么长，哪个地方都会出几个有名的文化人，这一点不奇怪。但是我们为什么不从反面想一想呢？地方和文化的关系难道都这么正面吗？这个地方又曾经伤害过多少更优秀的文化人才，制造过多少不堪回首的文化悲剧？那些侥幸出走而名扬天下的人物为什么还没有回来工作？中国文化的魅力其实是整体性的，一旦分割都成了虚假的碎片，脱落的羽毛。大家要明白，任何杰出的人才和文化都是对出发地的一次一次的突破和超越，甚至于是对出发地的叛变。如果什么都拉回到老地方，那就什么也不是了。所以我一直想做一个恶作剧，这都是幻想了，就是把全国各地这些地域自恋的官员和文化人拉在一起，让他们辩论。我想一开始一定是一片吵闹，但是后来一定是一片安静，因为大家都从对方那个失态的表情和语言当中看到了自己怎么回事了。所以我送给大家这样的一段话：他刚刚想斗翅落地，只听得地上每个角落都在高喊，看，这是我家的鹰。他知道如果落地就一定会被拔光羽毛，那就只得疲倦地盘旋一圈，慢慢飞走。